来看到台南安平港一辆违规超载油罐车被警方拦下，不料驾驶情绪相当激动，下车先对警方呛虾，还拍打车门，让执勤的员警当下要对驾驶上铐实施保护管束，双方是爆发了口角冲突。后来驾驶还泼往公审，质疑警方拦查过程应该要先鸣笛示警，怀疑他执法有瑕疵。对此，警方是回应，鸣笛并不是拦查的 SOP 必要项目。我现在已经很安静了，我听，来，安静，我从头到尾都，你听到吗？日战当中，女警拉高分贝要对这名油罐车驾驶上铐，双方爆发激烈口角。我拢无挡住，来，你别动我的，我有在录，好来，我不按啦，我拢无来，挡你别搞套餐，你别搞套餐。驾驶不从，直指女警凭什么要对她上铐，女警回呛，为了她的安全上铐实施保护管束。这段影片后来被当事人抛网公审，引发了议论，车轮严重凹陷，研判明显的违规超载，所以就拦停该车。那拦停后张姓驾驶不愿意配合，与远警发生激烈的争执。根据了解，这起冲突发生在8月31号的中午12点多，港警在安平港临近管制哨的这处路口拦查这辆超载的油罐车，驾驶情绪激动，一下车先对警方呛虾，甚至大力拍车门。你讲话讲话，慢咧跑，慢咧跑。这个司机情绪有点失控啊，麻烦再增加备勤警力啊。担心重演袭击案的悲剧，警方不敢大意，从无线电呼叫了支援警力到场。针对这起拦查违规所引爆的冲突，驾驶认为警方执法过程有瑕疵。你把他拦查一下，你要鸣笛啊，你要示警啊。其实拦查鸣笛并不是我们必要的 SOP 的项目。针对这起冲突，警方回应双方情绪都有些激动，所幸在平复过后，驾驶过磅的确超载被开罚，而女警也没有采取强硬的手段上铐，纷争落幕，令人不禁都松了一口气。记者姚文华台南报道。